就業發展部為領取失業救濟金的客戶推出了新的每週薪資申報工具。這項新功能使申報更加便利準確。這項現代化升級有助於我們更有效率地處理失敗，讓我們符合資格的客戶更快地獲得賠償。未申報薪資或收入申報不準確的客戶，可能會收到多付的福利金，這些福利金以後必須償還。我們與客戶溝通，我們傾聽。我們在研究中發現，客戶對工資賺取時間與工資支付時間之間的差異感到困惑，以及我工資與淨工資之間的區別感到困惑。冇客戶在領取福利的同時有任何收入，我們新工資工具將幫助他們快速準確地報告薪資。欲要開始申報薪資，請登入 MyEDD。在 UI Online 中，客戶可在主選單上選擇申報工資、開始申報或等獲得福利證明後申報。輸入工資時，客戶需要準備僱主名稱、地址、工資類型和總工作時長等資訊。在獲得福利證明後，工資將自動加載到申請中。亦要了解 EDD 現代化最新動態，請走訪 edd.ca.gov 正斜線 EDD Next 並訂閱受益加州人時事通訊。我們是你的 EDD， 當你向我們尋求協助時，我們會提供相應的計劃或資源，在你最需要的時候為你提供隨時的支援。